东西我收到了，第二组，你这样你再说。너희너무많이오네차두고갈테니까나중에찾아와그래早餐对，没吃，还被廖老赶下台。我不下课。哇，欸，这不能公开哦，要那个马赛克，马赛克，马赛克。找不到老师 ，Hello。请问大学老师为什么可以这么难找？没有回答我，因为他们屁股坐不住。对不起，大学老师，我很尊敬你。蔡心宇的午餐。不要跳了，都很丑陋的时候拍我吗？啊，是哪一个先？美味哦。谁是大笨猪？你是大笨猪，爬山。你把比目鱼挡住。多了一位新朋友，新朋友，新朋友，感谢。有没有人看得懂？我没有新闻跑，这礼拜五见。没有跑出来呢，加油，加油，我可以的。你们两个好对比哦，对比超朴素。没事，我宝贝朴素还是好漂亮。Oh my god！ 你们吃泡面哦？什么泡面？他叫我去他家吃泡面。哦，吃泡面，好热。我想踏出这个树荫耶。彩线。不要看到这一点。可是我这一年经过的时候怎样？三百步机器里面怎样？有七十步机器。我们计算怎么样？我们一起来。有比较好吗？为什么没有买苹果红茶？我在录 vlog。我从上礼拜五开始录。然后我们在酸中饭。难吃。你说你吃了多久？难吃，吃了4个小时。好，很冷。你要不要够？你要不要够？很好吃。还硬偷偷把眼镜拿下来。我这镜头蛮够。芥末烟本人。你明天去买。只是一个那个社群的管理者，我们要怎么去 manage 我们的那个社群成员的他的上面的行为 ？OK， 好，所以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天天主人的话语。我希望你们看的是这个。画成这样，天主人。妈妈，你的刷被顶了。那时候在操场。德文少女，所以是德文第一。耶，这才一半哦，好会运镜。我们是日文地狱，不是日文地狱，这是怎样？看不懂，看不懂。那不了，算了。好热，要不要看一下防火啊？不去捞一下防火？消防车。受访者呢？我们找不到受访者。受访者在哪？这现在在被太阳烤。找寻受访者，
Run one. 这是什么子吗？不是。这是什么子吗？不是。到底三小片。劫后余生。请问日文怎么可以这么难？昨日の夜は友達と鍋を食べました。车站，获得了两个便当。耶、！我第一次搭发车的火车，好酷哦！完了，浪费哦，怎么可以这么浪费？最近今天没有聊。大家跑新闻就是会这么狼狈。现在要去尿尿，是你要去尿，不是我要去尿尿。然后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学校的中美堂。大家，我每次都找不到厕所。大家，我们要去上垒球课喽，拜拜。就是那个上垒球课会在旁边。哦，好热好热！那种球不要吃，结果他那球99分。大家，我们要来上垒球课了，十分的上进，来看奖项名。好笨哦！我要使出龟派气功。
智商成超吓人，他就讲就会变成成，然后就要打到，很好看哦。我爱野兽，不好看耶，我真的怕他就求过来到请。Hello， 少女。这。今天六点多就起床，现在在读日文。现在是。小时前的一个小时多，我已经什么都弄好了。到底是什么老人生活？就是要去开会。嗨，阿乐。郭学长没来，苦苦的等。给大家看我们的剪辑室。我从来没来用过，因为我肚子好痛。嗨，今日的午餐，拯救肚子痛的午餐。再来就是人员的部分，我最喜欢的学餐，最喜欢的人，人谁？啊。